那么我们呢，接下来再看一个跟事实信息题呢，有点关系的题型，它叫做排除题。排除题呢，实际上它就是反过来的事实题。事实题问各位哪个是正确的选项，而排除题呢，问的是关于原文中，比如说对于角码的描述，四个选项都是对的，除了一个不对，然后让你把不对的那一个找出来。好，这样题目里边呢就会出现大写的 except，问你说除了哪一个不对，或者说是大写的 not，让各位来找出来不对的那一个选项。好了，那么这个题型呢，只要你会做事实题，就自然也会做排除题了。我们就是找到原文相关的描述，把它读懂，然后呢核对出来选项里边有3个选项是和原文一致的，没有问题的留下，然后把不一致的、错误的那个拿出去就可以了。做这个题呢，唯一对于我们来说比较难的就是它要核对原文的多个地方，而不像事实题那样只核对一个点就能出答案。所以说呢，平均而言花的时间会比前者要多一些，请同学们做好这种就是时间上的准备。做排除题呢，尽可能的不要超过1分钟的时间上限。好，这个题目它所出现的频率是0至2，也就是说最多出2道题。好，那么也有可能呢出1道题，甚至是不出题。好，这两个题目，也就是事实题和排除题呢，是我们说的相对客观的题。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个4选1的小题，但是呢，需要各位自己做出一定的判断。啊，这个就是我们的推断题。推断题的题干里边呢，会有这么样一个描述，叫做"请问根据原文，你能够推断出什么来？"啊，他会说了，哪一个选项是能够 be inferred from 原文？好了，那么 infer 的意思就是推断。关于这个题呢，同学们一定要注意，把它和托福考试的本质特点联系在一起，因为就本质上而言，我们的托福考试只是一个语言型的考试，测试的是各位的英文能力，而不是学术能力。而学术能力呢，才包括推理能力、判断能力、逻辑思维能力啊。所以说，这个题型呢，其实它只是一个推断题的形式，并不是真正的在考各位的判断能力、推理能力啊，所以说呢，切记不要想得太多啊。一般而言呢，我们都是根据这个题干的描述，回到原文找到相关的事实，然后只做一步的直接性的推断，答案就出来了啊。更多的还是在于呢，能否准确地理解原文，而不是在于呢，你真的由原文去做一个天马行空的想象推演得出来的答案。有的时候做这道题呢，一定要注意是想得越多，反而会错得越多。你就去选择最保守的、最直接的，一步就能得出来的结论。比如说原文的原因，那么你推直接的结果就可以了。好，这是我们说的推断题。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个小题，这个小题呢也是考察段落当中的重要的信息点的。那么呢，大家可能会一看这个题，乍看之下觉得很陌生，叫做修辞目的性题，是吧？那么一看到修辞，同学们脑子里边可能会自然浮现出来的是比喻、夸张、排比、拟人等等这些有文学性的写作的手法。但是呢，在这里，请同学们尤其要重点注意一个定义，在英文里边的修辞定义和我们汉语里的修辞定义是完全不同的。好，英文的修辞指的是凡是作者为了说服读者接受他的观点而采用的任何一种写作手法，都可以算作是修辞。所以说呢，举例也可以算作是修辞，甚至是某个标点符号的使用也可以算作是修辞。那么这个范围可以说是非常之广了。那么既然什么都算是修辞，我们就干脆做这个题，不考虑修辞了。啊，我们考虑的是什么呢？目的，因为这个题干永远都会有一个关键词叫做 author，他会问到说，为什么作者在原文当中的描写中呢，使用了某一个例子，或者说是提到了这么样的一个事实，对吧？所以说呢，我们重点关注的是作者的写作意图，比如说是正面陈述啊，还是反面对比呀，还是为了突出强调啊等等。好，那么底下的选项呢？一般而言，就是相关的这么几个描述，你把你觉得正确的那个选出来就可以了。好，做这个题呢，同学们就记住8个字，和修辞是无关的啊，无关修辞。那么只看什么呢？作者的写作意图就可以了。好，到这儿为止呢，我们一共说了8个小题，这8个小题呢都是4选1的小题。那么你做对了的话呢，就可以得到1分啊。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看考全文的2个题型，而这2个题的得分是大于1分的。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叫做段落小结题。
这个段落小结题呢，是出现在每篇文章最后的一个题型，有点类似于我们打电子游戏打到最后通关时候出现的那个 boss， 因为它的位置很固定，只会出现在最后。而且我们都知道 boss 是比较难打的，这个题呢也是比较难答的。好，它呢会给各位六个选项，然后在里边呢让我们挑出来三个选项。好，而这三个呢要能够概括全文的大意，所以说六选三的小题，最后呢给的得分是比较高的，两分。好，如果说都做对的话，我们得到两分；如果说选错一个呢，扣一分啊；如果说再错的话，那么就没有分数了。所以说这个题呢，之所以出现在最后，也是希望各位同学在整篇文章都读完的基础上，对于全文概括大意的这么一些 summary 能够准确的提炼出来，然后我们去就这个段落大意、全文大意作为标准，去到六个选项里边去选就可以了啊。所以说一定要对文章的结构要点有所把握。好，那么最后再看一个大题，这个叫做图表题，也就是如果不出这个段落小结题的时候呢，就会出图表题。一般图表题是七选五的，那么五个选项都选对了的话呢，会给各位同学三分啊。那么在这个地方呢，就是主要考察一个匹配的能力，因为所谓的图表，它至少会有两栏，把文章里边呢所提到的两个主体放在左边，然后啊，请你分别选出来三个跟第一类相关，选出来两个跟第二类相关。好，换句话说呢，考的就是一个能否找到主体和它相关匹配的性质的，或者说是细节特征的这么一个对应性的一个能力的考察。好了，那么这里呢，其实也是需要各位同学对文章结构主线有所了解和认知的，好，能够明确地看出来呢，这两个主体之间它的区别是什么。好，那么这是我们所说的十个题型啊。那么我们再把它深入的分析一下，同学们可以看到，这十个题型呢所考察的主要是这么几个能力。那么我们的词汇题考察的是各位呢能不能找到这个原文中一个推断的线索，把它推出来。好，指代题呢考的是你能不能找到代词所指代的对象。句子简化题呢，是在四个选项里边找到和原文大意一致的。好，句子插入题呢，是找到和给出句前后语义匹配的。那么这个事实题呢，是各位能否核对并且找到原文的事实信息。好，排除题呢，是找到多个事实信息。好，到了这个推断题呢，是让你去找做出推断的直接依据，对吧？那么修辞题呢，是找出来作者的写作意图。好，段落小结题呢，还有这个图表题，是找出来呢关于全文大意的总结，以及文章里边呢主要论点所匹配的一些重要的特点相关的啊一个匹配性。所以说到这儿为止，我们会发现这十个题型其实都共同有一个字，叫做找，对吧？也就是说呢，整个的阅读我们可以把它理解为是一个找的游戏，只要你严格依照原文去进行一个正确的搜索理解，那么这个题呢答案就能够出来了。好，一定要记住，这是我们托福里边呢最基本的一个答题原则，叫做直接客观。好了，那么最后呢，我们再来大概说一下这十个题型它的重要性是不一样的。那么如果我们说为了得分啊，从得分这个角度来考虑的话呢，这个词汇题和事实题一定是掌握的重点啊，因为这两个题型加在一起，它总分呢就会占到30分的17分到18分啊这样一个程度。那么剩下的这些题呢，我们说重要性是按照这个顺序往下排的。其次重要的是小结题和图表题，因为它都是多分值的题型啊，所以说同学们呢，如果掌握的好，可以一次拿到2分、3分甚至是4分。那么句子简化题和句子插入题呢，相对来说不是很难，只要求你对句子内部和句子之间有所把握就可以了。好，这六类题型是我们在阅读的准备过程当中呢比较重要的题型。好，剩下的题型呢，大家可以看到它出现的频率不是特别的高，而且呢就是套路化会比较明显，大家大概掌握思路就可以了。好了，这是我们所说的关于这个题目的一个简单的概述。那么最后做一个总结，同学们，关于整个托福阅读部分呢，其实你只需要具备三方面的能力。第一个能力呢，就是要知道我们这个考试考的是精读，你必须具备把每一个句子都完全读懂读透的能力。好，第二个能力是什么呢？找重点的能力，因为整个的750字的文章里边只出14道题目，很多这种鸡毛蒜皮的小细节是不可能考察到的。所以说，你能否在阅读的过程当中下意识地去区分重点和非重点，这也是一个直接踩在
答题，或者说是我们快速得分的必备的技能。好，最后一个呢，就是提取要点，尤其是最后两道大题考察的就是这方面的能力。所以说呢，整个我们在复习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同学们在培养和提高自己这三个层面的能力。好，那么这也就是我们关于托福阅读部分做的一个基本的概述。